我给大家介绍的一个舞叫做 Swimming 64拍四个方向。第一个 section 到第五个 section 记得都是左脚都是在前面开始。好，第一个 section 前回后恰恰，后回前恰恰。第二个 section 左脚又是在往前前。 后转，然后再转180度回来，回到原来的方向，180，后回前恰恰。第三个 section 左脚是跨，也是往前，跨回原地恰恰恰，跨回原地恰恰恰。第四个 section 左脚还是往前，前回后并前。 前停停停停三拍，下半段第五个 section， 我说过第一个 section 到第五个 section， 左脚都第一拍都是左脚往前，然后这第五个 section 呢，重复前面的第一个 section 一样的动作，前回后恰恰，后回前恰恰，第六个 section 开始往。 第一拍是往旁边了，旁旁跨恰恰，旁旁跨恰恰。第七、第八个 section 都是做两个 rumba box， 旁并前，把右脚拖到左脚前面，慢慢拖过来，拖，旁并后，中间还留在右脚拖过来。 然后呢，左转以后做同样的 rumba box， 旁并前拖过来，旁并后，左脚一定要拖到右脚的旁边来以后，才开始走下面一个方向，前回后恰恰，后回前恰恰。 When you win the red star.